大家好，我是老船长啊。昨天我花了很多的时间来讲整个局我没有跟你讲什么价位这个地方对不对这个借券卖出很多或是怎么样融资的增加还是减少，这些都是很小的地方，我们不要去执着在上面。我们要做一档股票，我们要做长线嘛，对不对？一开始在4月23号，老船长的 Line@ 开始开放的时候，这个电脑一按都知道吧？这个我可以胡说八道吗？这么多人来参加我的 Line@， 上面都有记录第一档股票就是裕隆2201，看长线，我上面写的非常清楚我认为它会涨1倍的机会我们看一下，好，这里是4月23号，这里看到没有？不相信来，我们把它点一下，看到没有？这是几号？4月23号，这里没错吧？几乎是在最低点的附近，我就敢讲，第一档长线就是裕隆2201。如果那时候它已经飙翻了，我在我的 Line@ 上面这样子po出去，第一，我诈骗嘛，鬼扯淡，对不对？第二，会害死很多人因为那时候我一开放，一堆人加入那万一有人看到之后，他觉得老船长这个不会骗人，对不对？他万一重压怎么办？对不对？这个都是我们作为分析师要考虑的。当然全国会考虑的，除了我以外还有谁？你们去参加别人的 Line@， 哇，就像逛百货公司一样，里面什么都有就像你跑到百货公司去逛一样什么都有，对不对？就是你口袋里没有钱你逛了半天有什么用？如果你很有钱这一层我包了，对不对？百货公司你全部买下来 OK 问题是一个小散户还有这个能耐跟办法吗？不可能嘛！所以我都会去替怎么样准会员，因为他们来加我的 Line@， 我把他们当作准会员在怎么样在对待。我知道你们钱有限嘛，散户朋友能够有多少钱？对不对？不能够乱枪打鸟嘛，那是诈骗的行为，那个是要拿到节目上表演。你看我的 Line@ 里面有怎么样？神经病很多分析师都这样干我不这样子干我第一档股票长线就是2201的裕隆，因为有些投资人他喜欢做长线，他没有那么多美国时间，每天在那边怎么样短线来短线进出的，他要上班，他照顾小孩，甚至照顾家人，对吧？当然那个时候我也提供一档短线那短线大家都知道嘛，出场大赚嘛，对不对？那现在我们没有短线了，我们就是全部的资金就是拱一个长线的，因为我知道它快要发动了啦。老船长，你讲真的假的？你不相信你把这一集好好看完，好不好？好，那大家去看这一点还不算什么。我们现在把这个下面这个对这把它改成什么？我们来看一下来改成投信各位看，投信买卖超，按下去看到没有？我4月23号公布的时候，4月22号前一天，投信大买，没有人发现吧？投信。你是知道什么事情吗？你几乎在最低点大买，那投信很专业吧？他有研究机构、研究员什么一大堆，对不对？那你不能说只有老船长一个人看好，是吧？怎么那么巧天底下就是有这么巧的事，只是你们没有注意嘛，对不对？你老船长这边看好干什么？
啊，低档还长线的啊，这一天是黑棒，对不对？谁理你啊，老船长？然后他们就开始看戏，然后就一路大涨，涨到这边，对不对？哦，如果我们是做短线的，我们就把它干掉做肥料就好了嘛，然后我们再换别支做嘛。可是我一开始4月23号我就开宗明义讲，裕隆我们就是要做长线，对不对？讲话要算话啊，长线的话啊，从这里到这里也才多少而已，对不对？这怎么叫长线？眼光放远一点嘛，是不是？哦，这样看就懂了哈。长线起码要给它来到这边嘛，最起码的嘛，认同吧？好，那所有的资金如果都灌这一档，其实哈，今天叫做5月16号，来我们把这移过来，今天叫5月16号，好，今天叫5月16号，看清楚啊。那麻烦你把5月28，好啊，写在脸上，2个礼拜内不要洗脸。老船长干什么？很简单嘛，这里有写啊，你不会看哦。股东大会召开时间5月28日，我请你把5月28写在你的脸上，将近2个礼拜不要洗脸了。为什么？你去看哦。今天叫5月16，到5月28还有几个交易日，对不对？这一波为什么啊？为什么他要这样做？他为什么要这样子洗盘？哦，大盘拼命在涨哦，哎，你看大盘哦，大盘拼命在涨哦，大盘这几天拼命在涨哦。你看裕隆在干什么？哎，它往下走，它跟大盘完全没关系啊。我认为他在做最后压缩的洗盘，把怎样把猪脑袋都洗下车。哦，看我的侧标嘛，哈，事情呢不是像猪脑袋想的那个样子啊。啊，这股票烂货啊，没有用啊，对不对？啊，国产车就是烂啊。一般的散户猪脑袋都是这么想嘛，对不对？那主力也知道你们在想什么啊。大盘每天涨啊，裕隆呢每天往下走，那你会做什么动作？赶快把它卖掉啊，对不对？去追那个涨的，没错吧？散户就是喜欢这样子嘛。主力都知道散户喜欢这一味嘛，对不对？那主力为什么要这么做？好，后面我为什么认为会有超大行情，就是因为有超大行情，他才要把这一些猪脑袋散户洗下车啊，否则带着他们一样。你有看过猪会飞的吗？对不对？哪那么爽啊？哎，对，老船长，我们怎么都没有想过啊？大盘这样涨啊，裕隆又不是地雷股啊，为什么这样子走？所以有的时候你要好好的想一想，啊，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呢，今天盘中啊，你们都一定没有发现到一件事情，啊，哎，老船长，你不要卖关子，赶快好。那先等一下了哈，我问你之前啊，我先问这个了哈。到今天收盘啊，你手上还有裕隆的，你不要跟我讲1张2张哦。那个有没有抱得住？那个根本没有意义。如果你买了几十张，哦，你还抱得住的，哦，麻烦你现在请举一下手。还有人举手哎，啊，这些手全部给我打断哈，骗人的，都被洗下车了。散户是永远经不起这样的洗盘。我在市场这么多年了，如果今天台北股市是这样，最近天天跌，那你裕隆跟着跌。也合理啊，大型股啊，对不对？问题不是啊，大盘天天涨，创历史新高，你裕隆不涨就算了，还给你天天跌，那你说哪一个散户受得了？哪一个散户还会看好它？我看全市场只有一个人还会看好裕隆吧，那就是那个白痴加笨蛋的股海老船长啊！除了我以外，还有谁看好？没有人的嘛，那就对了哈。所以就是要把这些猪脑袋洗下车，那到时候在飙的时候怎么样？他们才怎么样？哎，不用带着他们，因为猪很重，你知道吗？要飞上天的话，那要很吃力啊，
通通踹下车。老船长，你有什么这个？举个例子，让我们相信你一下，好不好？好，你注意啊，第一个，5月16到5月28，只剩下短短的10几天，然后再扣掉礼拜六、礼拜天，要开股东大会。我认为开股东大会，甚至会宣布要这个有可能因为我还没有去参加，对不对？我们可以猜吧，他是要宣布开放第2次来预定他的电动车 N5、N7 都好。上一次一开放，哇，不得了，对不对？大家在观望到底怎么样，结果呢，爆满啊！人家1000块钱来订，谁没有1000块？但是后来呢，人家把车子交到车主手上，车主感觉非常的惊艳。废话，鸿华先进设计的对不对？后面是谁？富爸爸鸿海啊，电子是他们的专长又不是引擎的车子。那我这边稍微更正一下，鸿华先进由裕隆汽车持股43%，鸿海49%。我本来是说鸿海51%，这个裕隆49%嘛，但不对因为他们进到创业板之后，还有别的散户也来做这个买进的动作的话，所以散户剩下大概8%的持股嘛，这样各位了解意思吧？有鸿华先进里面就是裕隆43%，鸿海49%。好，那接下来下半段节目我呢，当然你们已经卖掉的人怎么办我待会会告诉你们一个方法你先不要走开，我们先喝一口水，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我认为股东大会很有可能会宣布利多。我也认为股东大会之前可能会开放怎么样？第2波预定电动车我这个都有机会，我没有说一定哦。那一定的话，搞不好我内线的交易神经病对不对？因为合理嘛，因为他之前就说可能5月份要开放第2次的这个预定那我跟你讲，一定是爆满的，你等着看。你不要等到哇新闻一出来爆满了怎么办买不到裕隆涨停锁住神经病，对不对？你的人生永远在后悔中度过，是吧？或者是5月28号股东大会，对不对？我相信会带来好消息。为什么？因为鸿华先进，我不是跟你讲，有人好像在偷买它。这支股票本来成交量都只有100多张而已。昨天到500多，今天600多了鸿华先进一定会转亏为盈的，以目前的态势来看，对不对？美国跟日本的单子他接到了，对不对？那他接到，我认为应该是在当地的车厂进行组装就是由鸿华先进来设计，那也没关系嘛，裕隆占43%嘛，有赚钱嘛，他照样分嘛，对不对？但是你要先让鸿华先进由亏转盈。我觉得那个指日可待，我在节目上讲过了那不讲，我们先看今天盘中有一档股票
啊，这个字会念哦，这是念裕日车没有错嘛哈，啊不是裕隆哦，它是裕日车哦，啊裕日车是干什么的？它是裕隆的子公司啦，哦啊今天呢差一丢丢哈，差一咪咪哈，涨停板，没有人发现呢，它就默默的怎么样？对不对？收盘呢，哇，很迷人，对不对？成交量昨天才几张？49张，到昨天呢，没有什么人要理它嘛，对不对？今天273张，那再往上冲，大家就来追，量就出来了。那裕日车干嘛这时候涨啊？你们有没有想过，它发神经啊，对不对？好，那你再看啊，再看。每一天哦，你看到的裕隆哦，都是早上这边红，或者是这边红啊，收盘一定黑，懂不懂？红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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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差不多5天。今天是第6天，第6个交易日哦，哈，不用看了啊，这里红，收盘一定是收黑，而且都会收最低。对，哎，导播这个电脑是坏掉是不是？怎么会收红啊？原来事情哦，不是像猪脑袋想的那样啊，人家前面就是在洗嘛，你不觉得很奇怪？一家公司接下来一季会比一季好，鸿华先进后面的老板是鸿海，车子都做出来了，大家欧罗嘎大几，订单接不完啊，奇怪，大盘一直涨啊，它居然不涨，还收黑，你不去想想说为什么啊？在老船长想就是很简单嘛，要开放第2波预定的嘛，对不对？那股价肯定要大涨的。那这么多猪在里面怎么办呢？对不对？这么重能够飞到天上吗？不可能嘛。好，然后呢，那裕隆如果涨的话，标的话，那裕日车要不要涨？裕日车当然要涨了。你看一下，你们没有在研究的，人家第1季交出2块的成绩单。他去年总共才赚3.87，387啊，不是3.87了哈，不是387，哈哈，3.87哦，去年一整年哦，很烂，对不对？很烂，就他股价跌死了。去年，你去年赚那么少啊，股价有没有跌死？有没有跌死？有跌死，但跌完了吧，总有跌完的时候吧。啊，跌完要涨，我说过要靠什么？要靠基本面嘛，难道靠压本面、牛肉面、科学面吗？对不对？你没有基本面交出来，人家会理你吗？结果人家很争气啊！他再给你看一次，去年赚多少？才赚3.87，股价跌死活该，对不对？今年第1季给你赚2块，啊，2乘以4等于8啊！啊，问题是第1季是很差的，大家都知道嘛，对不对？你看裕隆也知道啊，所以今年脚拉拉都是怎么样？可能是接近一个股本啊，啊，所以今天这样子。啊，如果说他赚将近一个股本的话，他股价到接近200，我也不觉得贵啊。为什么？因为他股本才多少亿？30亿啊，对不对？所以说今天的尾盘哦，注意看哦，好，居然跟前面5天不一样，哪有那么巧？裕日车拉它跟得动，哎，在我来猜就同一个主力啦。对不对？人家时间点可能都算得好好的，5月28号要股东会啦，是不是？啊，你裕隆说什么多赚钱啊？未来1季比1季好啊，订单接不完呐。鸿华先进要可能由亏转盈呐，以全球为目标，鸿华先进全球都可以接单，你们知不知道？你以为哦，一定要裕隆来做组装啊？神经病啊！他如果到德国接到单，你不要说不可能，日本这么厉害会做汽车的。鸿华先进都接到单哦，啊，美国是最大的汽车市场之一，鸿华先进也接到单哦。你开什么玩笑？以鸿海的电子水准是世界第1流的，谁敢讲它是2流的？他后面这个富爸爸够大只了吧？他们成立的 MIH 的这个平台，专门做电动车，里面要什么零件没有？2000多家厂商在上面呢，你开什么玩笑？所以说，它很有可能是台湾的未来之光啊。就像那个
大股东，对不对？林世忠先生讲的啊，我觉得他讲的不吹牛啊，也不是没有道理。因为过去汽车要靠引擎啊，现在又不需要，靠电子啊，电子台湾就最厉害。不相信台积电 VI， 对不对？平均起来台湾是最厉害的。所以说大家不要妄自菲薄，不要在每天看衰小朋友裕隆车就利用公掐哦，千万不要这样子。你看不起自己国家生产的电动车，就是看不起你自己啦。你不是台湾人哦，对不对？人家做的不好，我们可以给建议，希望他改进。人家做出来车子非常好，我去现场看的，我为了这个我还去拍了一个 TikTok 抖音，对不对？来作为证据，人家展场多漂亮啊！已经不是你看到的你上汽车了，好不好？那你听老船长的话哦，因为刚好也接近要开股东大会，好，然后也要接近开放第二批，对不对？中华电信的工程车有6000台要换电动车了，你认为他要换谁？还有你们看到的计程车啊，小黄司机，你们看看照片都出来了，对不对？要不要换裕隆这次的 N7？ 我跟你讲，那载客力会爆棚啊！小表的至少也是2000台起跳，再加上裕隆它加入 LIGO， 对不对？干什么？你们叫计程车嘛，对 ，LIGO 有400万个会员了，对不对？那你叫 LIGO， 那这裕隆现在入主在里面呢、啊，然后车子他们到时候换裕隆的 N7 换得很好的话，那你看满街在跑的就不见得是 Toyota 了，对不对？哦，所以我现在跟大家报告啊，你今天为什么手上已经没有裕隆这一档股票，对不对？你不要跟我说你有裕日车啦，神经病哈！你不要跟我说你有裕日车的话，那你手上的裕隆你本来有，你也没有了，因为你追高杀低嘛，你追75、76的，你不是我的会员，我们买底部的啊，你不买，我觉得很正常。但是我没有叫你去追75、76的啊，那你就算你追了75、76，你也是会解套赚钱，可是你还是把它卖掉了，因为你受不了，你会被洗下车啊。所以我跟公司讲，好说我们来打破一个惯例，就是说你们来参加老船长的会员要参加1年，对不对？不用，为了裕隆这一档股票，来我开放怎么样？短天期的招募令。好，换句话说，你看到这个招募令，你现在自己做裕隆做的乱七八糟，对不对？但是你认为老船长讲的是真的，而且我刚才已经告诉你嘛，两个可能同一个主力嘛，对不对？他们在干嘛？我很清楚啦。这样各位听得懂意思哈？你来参加我的短天期，我就专门带你做裕隆这一档股票。老船长啊，照你这样讲，买着放着就好了。我讲散户很会讲，为什么我常讲散户很多都猪脑袋跟韭菜啊？买的摆着就好啊，你为什么现在被洗下车？你告诉我嘛。这个事也对耶，所以人会受不了，会怕，你知道，他搞不清楚，所以你要抱得住。哦，你要卖的对，像如果我们长线来讲啊，我们举例了哈，假设我们长线看这里啊，这里是我们的目标了哈，那到了哪个地方真正那个点要先出一趟，我会带你们出嘛，然后我们再怎么样，适当时间再接回来，就是说长线的股票我们进出不要那么频繁，各位懂我们意思啊？但绝对不可能带着你杀低嘛，那你要赚钱，对不对？要想要赚大钱的，又很安稳的，你只要花1咪咪的费用，因为这个是短天期，我平常没有在招短天期的会员，各位听得懂吧？为了这一次的裕隆2201，我跟公司讲，我开放，那我这个招募令一旦停，你就不要再进来，我也不想带太多人啦。讲真的，因为我收会员，我喜欢收1年期的啊，因为1年才可以看出一个分析师的功力嘛，对不对？那为什么这一次是短天期？因为时间上有点紧迫，快要开股东大会，你听得懂哈？那我希望你赶快上车，然后呢，由我来带着你，你不要在那边怎么样，每天在那边追呀杀，追呀杀，还自己觉得自己很厉害，好。那如果明天它跟裕日车一样，你不是昏倒了吗？你今天把它杀在低点的人，你杀在这下面的，你怎么办呢？对不对啊？明天万一开很高，你又追不下去。不过你放心，短线我都有办法带你切入。哦，我们要赚的是大波段的，所以呢，你不需要交1年的会费。这个短天期我今天推出来，哦，推几天我不知道。也许明天就没有了，因为为什么？万一对不对？它涨得太急了，我怎么带你切入啊？这样各位懂意思啊？但最起码
你现在打电话进来，对不对？加入这个短天期，不然你平常要加1年啊，你听得懂老船长在讲什么吧？这样子对你来讲负担是最轻松，但是呢，你却有机会赚到大钱。好好想想，绝对是短天期，老船长不会骗你，只有这一次机会。现在开始拨打加入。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